锻炼他一下他的那个警戒性啊。放的时候要很快哦，按服从，放 ，yes， 等等，你没有这样子的服从性哦，你去练这一种摇鼓哦，都是拿石头扎自己脚。现在安静嘛，我发出一个指令，他就开始凶。不行不行，没有指令，要安安静静，不能说 我不给他咬，他就会乱叫，那等于就为所欲为了哦。我现在我发出了哦。放的有时候还是依依不舍哦，还要练得更好。我发出粗粗。Yes, good job. 好，我不要看到我发出那个声音，它也会凶哦，应该会。有时候给他赢一下哈，像有时候有的狗哈，你没训练好，它的占有这个类似玩具哈，你去给它拿，它会对你凶哦，不行哦，好棒，对，等等，不行，安静，不可以，等哦，对，要这个忍耐和。他现在在兴奋状态，等等哦，不管。